我毋知罗家福音对大家有啥物款的提醒，还是教导？我当我要去台南新航医进前 ，Garden Village Church 的牧师 Bill Fullerton 甲我讲两个故事来送我去读册。一个就是讲，咱可能定定足爱泡澡的，泡澡的时阵，就倒伫卫桶的水内面、烧水内面，安尼。当然，咱会先甲身躯洗好清气，倒入去安尼。倒入去的时阵呢，Bill Fullerton 牧师讲，我用即个例，互你会当提醒你，就是讲，咱伫迄个舒适圈内面，定定咱亲像安尼泡澡伊感觉讲有当时泡着泡着，咱就倒伫咱家己的垃圾水内面。伊意思是讲，上帝国的奥妙甲丰富，实际上咱爱亲像耶稣讲，咱爱学习的态度，那囡仔。圣经内面讲到，互囡仔来到我的面头前，主要是咧讲，因为囡仔拢是妈妈抱来互婴仔来到我的面头前所以圣经实际上伫2000几年前，这个妇女写伫即内面，真看重安尼，所以这是其中一个例。伊讲着讲，爱亲像囡仔伫父母安全保守，特别伫天父的环境内面，伫天父的环境内面，咱应该是安全的。所以咱不断看到即个上帝国的奥妙，感觉哇丰富呢咱就继续，咱亲像海绵安尼吸收感觉因为上帝创造的拢美好拢美好，所以咱会当逐日拢感觉哇，这较水这较好食逐项拢是水的，逐项拢是好食的，逐项拢是对咱有利益的安尼这是比尔·福特牧师甲我讲的一个鼓励。另外一个故事伊提醒就是讲，当咱开始见到甲基督完全咱讲咱困去了以后，保罗先生伫腓立比书讲到腓立比教会甲伊是真亲密的关系，无亲像哥罗西书教会是以巴佛听到福音倒去建立所以迄内面的内容重点免起造教会，建立福音的基础甲上帝智慧挖出来所以腓立比教会第2章第60到11节迄首诗，甲哥罗西书第1章15到20节的迄首诗讲到讲源起头，上帝透过耶稣来创造天地万物伊阁是第一个国外咱互伊竞选的人，咱嘛会跟对伊死国外安尼所以伫腓立比书内面，伊讲着讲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就有利益，所以伊伫遐腓立比书内面讲着讲死就是甲基督完全相合做伙安尼所以我的牧师比尔·福勒牧师讲，当咱完全甲基督做伙的时，遮正圣道拢伫迄个所在你行咧拄着约你爱看到咱就讲真欢喜见到你咧你是某人你做牧师我足望上帝启示你透过上帝启示我所写的约珥书对你本身甲对你牧养有啥物帮助？咱俩转个弯，拄着约瑟拄着圣经内面真侪拄则大家拢咧分享即个信仰的时阵比尔·福特的牧师讲，若是咱去到上帝遐，甲三一上帝相合做伙的时阵，咱信主遮久咱做长老咱做执事
到底是啥款？我足爱知影上帝奇妙的话语奇妙的大能力，因为上帝话语是讲就正，所以迄个圣经的话对你的本身产生什么款的作用？所以我去读台南新人院之前，伊送我这两个礼物，这嘛是事实。咱伫即个信仰内面，譬如讲路加福音拢总24章，伊是伫地中海主后70年左右，伫地中海沿岸遐写的遐写的一本册伊写的上重要，那亲像第1章1到4节的内容讲，我上提阿非罗提阿非罗大人。提阿非罗有当时是真正即个做官的人的名，还是讲上帝所听的人tell 菲罗上帝所听有智慧的人，安尼所以伊写即张批伊讲我详细考察，要互恁知影你所信的是真的，你所信的是真的所以到底路加福音整个到24章的内容，尤其24章上尾遮开始就讲7日的头一日，7日的头一日，讲毋知大家想着啥，兼知你敢会想着讲创世纪第1章，7日的第1日，上重要一日透早天父光，所以伊个用着约翰福音内面光，上帝的光照来到这个世界24章内面有两个所在讲着父光、天父光的时阵，佮讲着迄两个穿白衫的，所以咱咧看圣经的时阵，咱敢有法度这66卷册内面互相的关系所以咱讲咱捌提醒大家讲创世纪第1章到第2章第5节，咱若是照哥罗西书内面即两款第1章的15节到20节，讲着讲源起头，上帝透过耶稣创造这个世间所有一切万物所以咱若要去理解，所以迄个毋是上帝创造，是透过耶稣。但是18节哥罗西书1章18节后壁咧讲起的是，伊是第一个告我的，所以咱就去想着讲，原来家己耶稣基督的信仰来看创世纪的时阵起初上帝创造天甲地过来渊面混沌，上帝的神运行伫水面，所以迄个拯救开始所以对基督信仰的时阵来看，7日的头一日，实际上就是咧讲着上帝透过耶稣告我的开始照顺序安尼来所以基督教甲犹太教无相款咱得爱分辨好清楚所以伫路加福音规个24章的部分，伊开始就讲着撒加利亚即个祭司伊照办抽签，若是第1节第2章的第9节，内面讲伊抽签抽着了以后，伊轮班伫圣殿安烧香。有当时咱咧讲基督徒袂使夜香但是咱咧看路加伫圣殿夜香撒加利亚祭司到底是啥款？当然，咱来学习对保罗先生的批信讲着讲，咱因为其他较软者的信徒的问题，所以为着迄猫咪物件拜过袂使食还是香袂使摕。但是咱清楚伫基督内的自由，这拢足重要。所以路加福音有当时人讲这是边缘人的福音实际上我上帝伫我伫台南新人院有迄个福气来到VST Vancouver School of Theology，伫遐3个月
图书馆的实习的时阵，感谢主，因为当时暑假的时阵，拢是遮个教授因在备课，还是讲课程完成的时阵，所以因拢甲上新的遮个著作行来图书馆。我就看讲，哎呀，老师啊，你是教对一科的吼？咱就对每一科都有机会看到上新的概念。所以迄阵呢，对路加福音就讲着讲，路加福音甲使徒行传应该甲做伙来看，安尼袂使叫做边缘的福音吼。伊讲着路加福音内面有17款的，你敢若想讲第一章到第二章打开始，就是讲着老人，伫老人开始，撒加利亚甲伊丽莎白因开始无生囝咧，登记倒咧讲着即个妇女所以假设你约翰安那出世的部分，过来讲着玛利亚，所以足强调妇女，今仔到24章，嘛是妇女，伊无亲像马可福音马可福音敢若讲2个妇女的名尔，今仔日3个妇女的名拢写伫遐，2000几年前甲妇女的名写伫遐，当然话讲倒来，即3个妇女嘛无清楚因为进前咧，进前所有的门徒拢走了，做诶查甫拢无伫，敢若老遮诶妇女。当然伊是以为耶稣已经过身啦，已经过身啦，要照犹太人诶律例，要甲伊诶尸体创好好势，要尊敬伊诶大体安尼部分，总是耶稣已经过活，所以路加福音实际上有17个，比如讲摆卡臭耳的妇女囡仔，有17个老人17种无相款的社会上的角色，对迄个时代来讲起来，迄拢是社会边缘人，拢是社会看轻的人，总是我伫 VSD 时阵看到遮个老师行的册，受到提醒讲，遐个人若无真正受到上帝，因为上帝保守每一个人，每一个角色都是上帝所爱的。所以每一个角色，若无恢复上帝国迄个平等和谐徛起，意思讲，咱看到送香的人，看到摆卡的、臭耳的、太歌的，咱若袂当甲伊搁和和睦同居，咱若无法度安尼的时阵，上帝国无法度临到。所以迄就毋是边缘人的福音然后，所以咱袂使感觉讲即个信仰上帝丰丰富富来对咱好尔，咱都要清楚上帝国道遮肉体是甲上帝的旨意落实伫咱的所在，毋是天堂将来去倒位所在，是咱想讲，咱足清楚个信耶稣得到永远活，永远活若无包括现在就去角对无？所以迄就无交情所以信耶稣实际上是一个价值观全面上的改变，一个互相彼此关心，要用上帝的疼彼此相疼无论咱即摆疫情的时阵疫情下面，咱嘛爱行出基督徒的款式，就若亲像我即摆佫有一寡责任伫台南台南的大内也好，大社新市遐阮咧负责48个独居老人的部分我甲即5个同工我讲咱诚做上帝国的囝儿，咱袂使讲咱去关怀，因为咱去关心遮个部分，那是像我的位置较悬因较低，毋是。是上帝透过因来关怀咱的生命，来看到即个上帝伫你的世间实际上是丰富咱甲伊互动的部分互伊发迄个目睭无共款，慢慢紧起来，伊感觉讲伊的人生有迄个价值咱去看伊，希望感谢，总是咧互动的过程，伊讲着伊
结婚的时阵，讲着伊细汉的时阵，讲着伊甲伊翁婿生活的部分，虽讲有诶安尼艰苦，当当时遐诚爽享也好，有诶讲着讲，阮因为南科诶关系，所以土地改变了以后，结果我有一个妈妈艰苦心伫遐咧讲着讲，我互阮查囝450万呢，结果咧伊还佫怨叹，讲安尼无公平。所以咱伫遐，甲伊一届、两届、三届，慢慢互动，互伊心会当较开，互伊会当用无共款的角度、上帝国的角度来看待地面上所有代志。所以，路加福音这24章第1章、第2章开始，对老人开始，玛利亚颂、撒加利亚颂，迄拢是诗歌。伊变啊，甲上帝的关系路加福音会当对妇女即个部分，即个位置实在是无共款的，真重要的部分咱袂使看轻家己咱对待着人无应该清楚讲有当时咱误解圣经讲，查甫的是一个家庭查甫的是婚姻人的头，实际上遐圣经咧讲。基督是教会头，迄强调是用当时的环境，大家敢若查甫的，有算人，妇女啦你出世做查囝的时阵，爱靠恁爸；结婚的时阵，较靠恁翁，当翁若过身的时阵，你爱靠恁囝，无论恁囝几岁当然，因迄12岁的并做成人了安尼，所以到底即个从老人开始到老人结束，这是第2章。过来行洗礼的部分，耶稣呼召伊的门徒，一直到第9章51节。第9章51节，伊开始耶稣带门徒要去耶路撒冷。到第19章27节，这个过程伊无直接亲像一般以色列人。因对加利利要来1年3节，要来耶路撒冷来敬拜的时阵，路加福音所写的是直接行迄个直接无去行对迄个约旦河的另外一边沙漠的边仔遐，安尼一直到耶利哥城遐个起来，伊是直直。对撒玛利亚地安尼过去，所以对第9章51节到19章27节，即内面用真侪故事耶稣足自在的，要讲着讲搁一礼拜搁一礼拜特别跟受理受定耶稣拢清楚伊伫人生的任务是啥货但是伊伫遐轻轻松松带门徒。人来甲体验，就是伊去遐食饭甲人对话辩论安尼一路行。所以我毋知影对咱来讲起来，到底路加福音对咱的信仰到底起做啥物款？所以今仔日咱要讲到路加福音24章希望咱的教会会当每一个人信仰对讲倒一款册。咱就有法度足清楚讲这内面全部内容，毋是牧师需要因为我是相信每一个人拢应该真认真对待这上帝的话，所以逐款册咱敢有法度有一个讲解，这个内面大概的内容是啥款因为头先讲到比尔富勒特牧师对我的提醒嘛咱去到遐拄着遮忠心的信徒。大家彼此在分享的时阵，伊肯定甲你讲创世纪啥款，咱无法度亲像咱即摆讲咱年岁愈来愈大，咱亲像失智也是讲咱记忆无好，去到遐咱拢是新的肉体呢，到尾有新的肉体，搁伫地面上三甲做伙生活咱甲耶稣安尼三甲管理即个世界所以希望咱的兄弟对。圣经会当愈较珍惜会当知影讲这是宝贝
我毋是要做牧师，较去读神学院，我是惊讲到迄一日，若上帝无爱我吼，讲你是啥物人，我毋捌你，就无彩吼。好，咱三个做伙来祈祷哦。主比听人提拔，阮要进入路加福音24章的内容。路加福音24章的即内面，实在是看起来会真艰苦，会真艰苦哦。个我耶稣甲伊两个门徒，安尼行11公里，伫迄个过程佫火热呢。即两个人佫有一个叫俄留巴的，因心情感觉讲耶稣伫讲遐的摩西圣经内面，阮听了实在是心气畅诶，会火热呢，总是毋捌个我耶稣。伫即个规个经文内面，佫讲着三个妇女听着两个穿白发光的人甲讲耶稣已经过我，一出来甲门徒讲，门徒拢无要甲信。到底阮的信仰到底是啥款？主啊，感谢你，因为你写伫圣经的内面，互阮会当看着甲临者落去，咱就清楚讲，阮毋是安尼啦，我毋是安尼。主啊，求你怜悯阮，互阮毋是诚做圣经内面所写的安尼的人，互阮清楚过我的耶稣是来找着阮的，就若亲像使徒行传后壁，就是路加福音的后壁即款册讲着的，是你来找我阮为着安尼，求你的神甲阮伫地帮助阮啉食你的话语，祈祷感恩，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免。OK， 24章内面打开始的经文，头先咱已经有讲到讲7日的头一日，天曝光的时阵，即三个妇女摕香料要去膏耶稣的大体，伊发现讲头前迄个石头已经对木坟墓的头前刷开因就行入去，所以无亲像马可福音即三个妇人伫遐，佫伫遐咧想讲，哇！即大粒石头伫遐要安怎处理咧？结果当想就因在操烦路加即三个妇女完全无操烦看着遐已经发现啦因行入去因较会无看着耶稣的尸体咧较会是安尼因伫遐底感觉讲犹豫毋知影即个部分拄两个三发光咱头先讲着光代表着耶稣是真光上帝是真光，圣神是真光，圣神伫咱的内面，互咱目睭拢会讲开起来，看着新的部分看着即个世间无相款的眼光过来因着真惊吓，拍伫地面上即两个人讲你是咧创啥咧？即两个人衫拢光感觉讲上帝透过耶稣已经过我新的国度开始毋是罗马的Caesar控制毋是黑暗关系所控制的世界，已经开始恁是咧行啥？恁是咧拍伫即个土骹，安尼是咧行啥？实际上，咱人若毋是上帝的怜悯甲恩典，咱看着这代志，一定是惊到要死。咱着惊迄个反应就是若照客人讲，逼抓，着惊。所以圣经内面足侪位看着上帝的使者因第一句拢是毋免惊。咱感谢主咱对所有的代志，无论是疫情，无论是清扫的所在无论是地动、大声、死啦这伫启示录内面拢讲着讲，这是上帝临在的记号，上帝临在有大声有火
有死人吼，有地动吼，这拢是上帝临在的部分。所以诚做上帝国的囝儿看代志，价值观应该无相款吼。那咱个会惊的时阵，就表示讲，迄个部分咱个就是上帝世界吼，上帝世界就求上帝来怜悯帮助咱会当规划咱的心智愈来愈亲像耶稣。吼，咱讲着讲路加福音安尼，第9章51节因行撒玛利亚地，撒玛利亚地伫耶稣迄个时代，彼此佫有战争呢，所以彼此是结冤仇的所在呢。耶稣安尼一礼拜后就要定死安尼一路安尼慢慢行。你若看迄个第9章安尼，一直到19章27节的迄个内容，你袂想着讲念伊就要受你念伊就要定伫世界顶。迄就若亲像讲，咱有耶稣引带咱甲咱做伙时，咱应该平静安稳所以即内面虽讲着即两个人甲讲，恁是咧做啥货？恁较会伫死人中来找活人呢？我毋知影咱的生活到底是啥伊才讲着讲耶稣无伫遮，已经告我，恁爱记咧，爱记。伊捌伫加利利祭旗的时阵，甲恁讲啥？人子一定会互人交互罪人的手中，定死伫十字架顶。第3日爱告我。我毋知咱对耶稣所讲的，圣经所讲的，咱记牢啥货？有当时咱会讲着讲，咱年岁愈来愈济，记忆力会渐渐无好势，总是上重要的资料，咱一定记足清楚。所以咱若看重耶稣所讲的话，无亲像遮富人人，甚至遮的门徒军队军队是军队啥？军队历史的耶稣所以福音册写的内容有一个足重要的分水岭，因为分水岭就是讲对耶稣死以后，较真正有即个信仰。迄头前无论说4000个人食饱，5000个人食饱，还是鬼去互赶起来。虽讲遮的使徒所记录的部分讲，你的信救了你，这是耶稣讲的部分。但是迄个信拢无继续，所以咱清楚新约内面遐个信拢是现在进行式，就是讲你爱继续信。所以人无法度，爱上帝才有法度。所以因为告我耶稣找着咱才有法度继续信这个信仰。所以有当时咱咧听道理的时阵，较早我嘛以为讲安尼就信主但是圣经较会写，有当时你入上帝国，等下佫出来较会安尼有个人譬如讲犹太是安那伊要佫出卖耶稣咧，伊到底有伫上帝国无？无共款，有诶是讲魔鬼入伊的心，所以伊做诶是魔鬼使人诶，毋是伊本身伊本身无问题抑个是照上帝形象所创造诶。所以圣经咱若无掠一个清楚诶角度诶时阵，有当时嘛诚做咱伫遐摇摇摆摆，到底是啥款？所以有告我诶耶稣找着咱即个信仰，较是真正开始毋是历史诶耶稣。所以对福音册内面诚清楚分别，头前拢是历史诶耶稣，无论历史诶耶稣来找遮诶门徒特别是门徒一路行，甚至上帝透过耶稣互伊官兵，耶稣遮诶门徒官兵，伊嘛试过有法度去赶鬼医病讲道理，总是伊拄着耶稣诶死诶时阵，伊个是照伊诶习惯，亲像今仔咧讲恁拢袂记袂记咧耶稣毋是甲恁讲遮清楚，伊会定死伫世界顶，所以咱一世人
伫圣经内面，伫生活行道内面，耶稣甲咱透过圣经也好，也是咱透过做民梦也好，也是咱互相伫团结、彼此提醒也好，咱所记得是三款，记得是三款。我有真侪长辈对过身的迄个过程，有诶诗篇23篇，伊背起来，若背起来，你感觉伊伫暗念还是伫遐念的时阵，伊实际上毋是背的呢，伊是真正迄个话语，伊相信迄个讲出来所以足平静去完全甲基督做伙，安尼，所以到底咱对圣经的话语咱珍惜即个信仰的宝贝，到底是啥物款的内容所以当即三个妇女听这话，伊就想到耶稣的话咱头先个定定咧不断咧强调，就是讲妇人人伫路加福音迄17个无共款的角色，实际上是重要的所以耶稣看淡咱每一个人无论是送香太高的还是破病的所以伊伫第8节来讲着讲，因想着耶稣的话，就对坟墓出去要将因所拄着遮的代志，要甲11个使徒甲其他的人，要甲报因知。所以这三个人是莫大拉的玛利亚、甲约亚娜、甲雅各的妈妈玛利亚这三个名我记得我当当时咧考新学院的时阵，迄阵有问答题毋是敢若是非题的圣经的部这条我看到着两个，叫做两个玛利亚，我拢写着，但是这个约亚娜是啥物人，我就完全无概念当我对温哥华倒去台南报考台南新学院的时阵去台南中会去报道有人摕迄个考古题考古古早安那考试的无我看着迄个题目哇，错一条咧，错一条，竟然圣经考试，我想讲一世人咱都伫即个信仰圣经考试应该还好吧？应该是伊要鼓励大家来读新学院结果伊若有填充题佫有问答题这内面这条这三个妇女的名叫做啥货问答题讲马太福音是八福路加福音的4福4祸4个受祝福的4个祸害到底是啥货？迄个问答题看着迄考古题，我惊一个乖乖乖乖伫济南街教会，逐日拢去教会较紧圣经开始无共款的。我本来以为拢是是非题，拢是是非题所以我感觉迄对我嘛是真好的提醒要读新学院就有即个问答题，有填充题入新学院就已经无简单若是要入天国的若要去上帝国遐咱敢若想着讲上帝的人民甲恩典咱无问题啦，咱一世人拢是伫教会内面咱嘛有奉献应该是无问题。较重要是活出来，甲上帝的话伫咱的心上活出来。上重要，咱爱伫伊个我的耶稣的内面因为有耶稣的保护遮早，咱较有法度徛伫上帝里头无咱是有罪的人啦咱无法度，咱拢无照正嘛一日伫生活的过程内面，咱清楚讲，咱是伫基督的保护遮早内面安尼所以你看，这门徒听到这三个妇人人部分伊就讲因乱讲的啦因胡说八道啦，这种代志人较有可能会过我咧，已经甲耶稣安尼一路3年的教导无所讲的教导重要是道理结果呢，大家所看到的拢是真正，拢期待真正透过
新约所凸显者上帝国的价值观、上帝国的道理无共款，结果遮个使徒拢无入伫心眼。感觉讲，这查某人讲的啦，妇人人讲的啦，你免甲听啦，无效啦，你乱讲的啦，吼。所以咱对生命的态度，尤其入上帝国内面，咱爱接待人，接待人，亲像接待啥？接待囡仔，亲像囡仔。哇哦，这伫上帝国价值观吼，耶稣讲的这三个条件，第一个就是看无家己吼。舍己背自己的十字架来跟随耶稣跟对耶稣行十字架的道路，迄叫做荣耀哦，迄叫做荣耀。所以保罗先生嘛是安尼行，伊讲耶稣行对耶路撒冷，我行对假城罗马，行对罗马这个步。所以因总是彼得徛起来走去分布的所在看的时候，感觉讲敢若剩遐个。白尸体遐个布麻纱安尼伊就对伊感觉讲足稀罕、足稀奇的。主要求你帮助咱每一个人，毋是稀奇那点，是真正甲上帝的话挖出来，这才是重要。所以这是24章第1节到12节这个内容，提醒咱平常咱到底看重的代志是啥货。耶稣所讲的遮个部分，敢有藏伫咱的记忆内面，佮活会出来。无咱看到这咱照咱的过去的想法，无法度脱离咱的舒适圈，咱照咱的习惯，迄无可能的啦。我清楚我捌伫温哥华一个团体的部分，我请教讲恁敢清楚恁敢相信耶稣有过活？大家拢讲 yes， 无问题。尾仔我佮问一个问题，讲你敢相信你会过活，咱会过活？哇！咱伫遐咧讲使徒信经，咱伫遐念我相信身体会过活，是另外人相信耶稣身体过活，是相信讲咱有新的肉体，甲耶稣伫里佮我耶稣，佮会食鱼咧，佮会食饼咧，佮会。甲咱讲话呢，伊肉体那真像相共，都无共款，无开遮门徒无法度认袂出伊。实际上，人若价值观改变的时阵，伊用原来价值观来看的时阵，你看有当时就看袂到啊，所以对13节开始一直到35节，内面提醒讲，这两个伫迄一日。上时13节开始，迄一日的时阵，因你看这三个妇女是要去耶稣的坟墓，但是这两个门徒呢，要离开，要去以马忤斯，耶稣已经死啊啦。咱的老师这个先知伫耶路撒冷发生遮大的代志，咱实在是艰苦心啦。奇怪耶稣讲的话拢无行了，已经受定呢，受定3天以后会过活，讲几啊届呢？圣经伫福音册内面拢写讲几啊届，拢直接讲3届呢，3届意思表示啥？重要的事情讲3摆，重要讲3摆，结果拢袂记哩，无相信耶稣会过活，所以因。这两个佫会讲着讲，你这几天是伫底，这几天毋是发生遮大的代志，你较会毋知影咧？伊是阮的先知呢，先知尔呢。咱毋是伫山上变貌的时阵，彼得讲着讲你是弥赛亚，伫福音册内面头前的部分先是鬼啊。清楚讲，伊是上帝的囝，伊是弥赛亚，迄拢袂记啊呢。第3年外呢，所以咱爱清楚讲，咱以为咱的信仰会知莫靠家己啊啦，莫靠家己啊，咱真正是爱倚靠圣神，爱倚靠耶稣，
爱瓦克上帝，三一上帝，咱瓦克伊诶带领，咱清楚，咱出世进前咱就存在啊！圣经内面讲，原起头上帝透过耶稣来创造天地，进前就纪念咱啦，托住万有，纪念咱，安尼，所以咱诶生命是对迄阵就开始到世界。结束的时阵，新天新地落实伫即个地面上的时候，咱就存在，咱就继续存在。所以即个部分无法度用咱的理性、感性，用世界的即个观念来去理解。所以上帝国的价值观在物无共款，圣经的角度提醒咱到底是啥款。所以当时迄阵。耶稣甲伊讲解有关迄阵的圣经无信用的迄个部分拢是希伯来圣经，就是咱咧讲旧约的迄个内容。耶稣一路讲，哇，真感动咧！刚开始本来是忧愁的心情，对无？阮的先知呢，伊拢袂记你讲伊是比赛啊，因为感觉讲伊袂过我啦，死啊啦，拢当做叛国罪啊。所以讲，咱这查甫爱照相，无趁了去来叫人掠做同党，同党掠去只剩我的名就无去啊。所以安尼咧行，慢慢耶稣讲，哇，心里上，真温暖咧，这道理真水，总是真水咧。各位耶稣伫边甲咱行，因即两个行。因完全拢毋捌伊，主啊，求你怜悯阮，莫互阮伫即个情形内面，阮阁无看到个我的耶稣伫阮的周边，所以为你讲话，伫因的牧者有一个宣誓内面讲，主啊，求你赦免阮，因为阮若无法度认得你甲阮是同时代的人，伊内面讲几条，主啊，求你赦免阮，阮有当时甲教会变做特殊阶级的俱乐部，因一个牧者要就职的时阵，因的宣誓的祈祷文，这是新圣诗444米，迄内面有讲到的部分，嘛真做咱正兄弟的提醒，所以因安尼行，特别。到一个装下的时阵，因看着讲天暗，意思讲黑暗关系来啊，天暗，总是这两个门徒照以色列的好咧，耶稣你莫阁行啦，后诶，咱三个做伙行道，所以耶稣提饼祝谢。祈祷感谢上帝，咱会记咧耶稣伫最后的晚餐讲着讲，我若无过我就袂用这，我就袂阁食这的物件。所以我家己伫主持圣餐的时阵，我一直讲袂讲着讲为着要纪念我，因为迄是伫哥林多的教会，是无基督的教会。咱第一章、第二章遐看了就清楚，保罗先生伫遐牧养1年半，结果后壁阁无共款的牧者伫遐牧养，结果伊讲着讲，当时我伫恁遐的时候，我用灵来用年来甲恁饲，恁就无法度食。即马我阁是用年互你，真无彩。所以望咱的教会毋是安尼，所以我行圣餐的时阵，我拢袂用纪念，因为纪念那是种过去的代志。所以有当时伫教会用词实在爱清楚，耶稣各位耶稣教咱伫地，所以伫迄个时阵，因把手就开起来哎呦，较认得这是各位耶稣，因为认的时阵，耶稣就无去因两个就感觉讲咱咧倒来，咱较紧得遮个阁留伫耶路撒冷，遮个使徒来报告，因就较紧倒去的时阵。因不对，真兴冲冲，等于要讲这个代志，结果其他的运动讲各位耶稣，
已经显现必定看，必定看。所以当然后壁若36节，今仔经文后壁36节，当因伫遐咧讲遐诶时阵，各我诶耶稣来到因诶头前，因诶面头前讲着啥？讲愿恁平安，愿恁平安。平安实际上是咱每一个人拢需要，佮随时拢需要。所以尾啊，耶稣佮一摆佮甲因讲着讲有关摩西遮诶部分伫第24章46节讲，照圣经所写诶，基督一定会受害，第3日对死过活。人嘛得奉伊诶名，奉耶稣诶名传悔改甲赦罪、赦免诶道理，对耶路撒冷一直到地极，恁爱诚做即个会见证人，即个会见证人所以咱诚做耶稣诶学生，有个我诶耶稣甲咱伫地，咱爱不断去见证伊诶名，见证伊诶名。上重要毋是用嘴传讲，上重要是咱活出即个无相款的价值观，无相款的使命。即个使命是对源起头的开始咱继续伫咱逐日的生活，夫妻的关系也好，甲社区的关系，甲囝儿孙的关系，咱活出即个活的快乐，活的使命。感谢主。咱三甲做伙来祈祷，主必听当地边帮赞阮，因为圣经的话实在是宝贝，阮掠你的话做宝贝，掠你话语内面的概念，因为这实在是对阮有利益，因为活出丰盛，活出愿上帝的旨意落实伫地面上。这嘛是耶稣你对阮的教导。今仔日感谢主因带阮对你的话语，我嘛继续求上帝帮助伫本地伫温哥华遮的兄弟，会当活伫你的话语，活出伫基督内面的丰盛。祈祷感恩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